曾举报副国级高官江苏媒体人遭警方抓捕。江苏媒体人徐荣日前遭抓捕，他曾实名举报前中共全国政协副主席、前江西省委书记苏荣以及江西新余市委书记汪德和，又曝光丑闻，让江苏多名公安官员丢官，疑遭报复。据自由亚洲电台报道，江苏新化资深媒体人徐翔家人称，新化市刑警大队便衣警察于6月26日上午9点抓走了徐翔，来势汹汹，疑似早有准备。新化警方的案情通报称，在所谓扫黑除恶专项行动中，发现涉案人员徐翔频繁利用其自媒体平台专门收集爆料政府、个人、企事业单位的负面信息，严重扰乱了社会秩序和网络秩序，严重影响他人的正常工作和生活。通报说，警方前期侦查认为，徐翔涉嫌敲诈勒索、强迫交易、寻衅滋事、诽谤等犯罪。现年49岁的徐翔是资深媒体人，曾在新华社、泰州电视台、亚洲时报和南方多家都市报担任记者。他曾网络实名举报前江西省委书记苏荣以及江西新余市委书记汪德和。从去年起，徐翔多次在网上曝光新化公安局五个派出所所长腐败事实，两名所长后被判刑，三名所长遭中共党内警告及丢职。在徐翔披露江苏兴达钢联线公司五厂党总支书记冯某被一名妇女指控骚扰的事件后，今年3月1日，新化市局治安大队会同网警大队以徐翔侵犯他人隐私为由，拘留了他5天。据悉，徐翔此次被捕前曾准备去法院起诉新化市公安局打击报复、非法拘留、泰州国安和新化国宝上门，劝说他不要起诉，更不要到境外去炒作。徐翔拒绝后，6月12日，警方一约谈徐翔名下加油站等企业的客户，让他们举报徐翔，并让他们以后不要再找徐翔做生意。